文沙里公所，再直走。那个已经快变直走到前面那边一个巷子，再左转进去。哦，你会行你直接行。我会行。我可以行就。我行就行。啊，就这条巷子进去，左转。左转。第几排你知道吗？第几排？直到后面。好像是下面那一排。我刚新车的时候，点位5252861。要认证号码，顺便要是不是？还是扯离中人，好，加油！扯中人，哦，扯中人，我你扯中人。